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那就在昨天凌晨0点呢，我们看到比特币的行情从42500美金附近这个非常重要的筹码密区直线下跌到低点40700美金，到达了箱体的底边线的这个位置。那下跌的原因呢，一个是我们看到外围市场道琼斯工业指数在开盘的时候出现了一路的下跌，尾盘出现反弹。那么下跌的过程，比特币是完全跟随了，但反弹过程，比特币没有跟随，出现了快速的急跌。那在急跌行情当中，重要的一个支撑位就在我们看到的低点附近啊，40500美金这个位置，也是目前箱体的下边线。这个位置呢是有一定支撑的，所以呢，在今天早盘的时间点，我们看到比特币包括以太坊和一些主流币出现了一定的反弹，但目前为止这个反弹相对来说比较弱势。同时呢，我们也在下方箱体下方的这个位置观察到了4次的等位置的波谷。4次等位置波谷位于40500美金附近，意味着符合了江恩的4次等位置波谷法则，容易在这个位置上出现一个新的低点。但即使是能够出现低点，我们也不用过度担心。原因是我们看到前面行情当中，在日线级别上，2次出现箱体结构，这2次分别是23年3月和23年6月，这2个箱体结构呢都被空头快速杀破了底边线啊。这2个位置我们看到，第一个位置是23年3到5月份形成箱体结构之后，快速跌破，随即迅速反弹上来。那第二个位置呢是在23年6月份的这个箱体结构，我画一下啊。这个箱体结构也是跌破底边线之后快速反弹上来，所以呢，即使下跌能够跌破当前所处的40500美金附近的箱体底边线，也不用过度担心。我们看到日线级别下方144均线、169均线和200日均线纷纷上行，证明目前是一个牛市行情。牛市行情当中有回调，不用过度担心，把仓位在底部重新补满，行情很快会重新回暖。同时呢，在周线这个角度上来看，我们现在所处的位置是第3轮次的周线级别上涨西游的一个悟空阳线的实力范围。那第一轮周线级别上涨西游是源自23年1月份，我们看到周线级别上有悟空阳线、八阶阳线组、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第二轮周线级别上涨西游启动在23年6月份有悟空阳线，然后6到10月份一个调整妖怪 K 线、干扰性 K 线，然后10月份比特币月出现了悟空阳线重新复活，然后上方走出了八阶阳线、沙僧阳线组和唐僧阳线。目前我们看到这个位置是23年12月份悟空阳线出现后的一组干扰性 K 线，干扰了我们对多头趋势的判断。但从前2轮的周线级别上涨西游来看，我们都看到了一个调整。包括23年1月份，我们看到中间是有日线级别调整的。那第2轮周线级别上涨西游悟空阳线出现之后，随即就出现了一波调整。那么目前来看，第2轮的周线级别上涨西游八阶阳线、沙僧阳线、唐僧阳线走完之后，没有经历过快速调整，直接出现了第3轮次周线级别上涨西游的一个悟空阳线。那这种行情它就是不稳定的行情，不稳定的行情一定要通过震荡消化利好利空，包括比特币通过 ETF 的这个利好，应该通过快速上涨、快速下跌，然后形成收敛三角形、震荡，甚至跌破当前的这个箱体结构，做完整的调整之后再度上行。那么回到我们更小的一个时间级别来看，目前的这个收敛三角形在接近焦点的这个区域上，最近几个交易日反复提及是容易发生变盘的这个位置。那么目前是跌破了这个收敛三角形的这个上边线和下边线，进入到了箱体的底边线的这个位置。那么根据江恩的4次等位置波谷法则，4次波谷之后容易继续下行，出现一个低点，但是这个低点不用过度担心，因为行情整体的趋势依旧是一个上行动作。我们在周线级别上，目前是周线级别第3轮次的悟空阳线，如果这个悟空阳线被消灭掉了之后，那么这个位置还是容易重新复活、重新启动这个悟空阳线，从而建立本轮减产行情的一个牛市。那么就这个悟空阳线容易被杀死的这个动作，我们可以参考23年6月份的这个悟空阳线就曾被空头消灭掉，甚至跌破了悟空阳线的开盘价，但是随即很快速收回，启动了当前这轮牛市行情。所以呢，即使当前比特币的在12月份23年12月份的这个悟空阳线被斩杀掉了，也很快容易复活。
这是参考历史上最近的2次箱体结构被跌破之后这2次我图中画的这2次箱体结构被跌破之后，很快重新启动牛市，重新启动多头来做的一个判断。那同时呢，我们 K 线西游战法也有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这个原理在这里面。我们看到本轮行情走周线级别上涨西游之后，没有经历日线级别的调整。这里日线级别调整包括了日线级别悟空阴线、八节阴线组可能出现的沙僧阴线组和唐僧阴线。那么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我们看到了一个完整的4小时级别下跌西游调整。所以呢，这个里面有悟空阴线这个是一个标志性的悟空阴线，然后八节阴线、沙僧阴线组走得非常复杂，然后唐僧阴线包括昨天晚间这根也算是唐僧阴线的一部分。那么经历了4小时级别下跌西游调整之后，它是有机会做小线级别反弹的。那在今天早盘，我们看到凌晨5点的时候走出了悟空阳线和八戒阳线，那么上方是有沙僧阳线、唐僧阳线做一个反弹动作。反弹的目标位是在42500美金，这里是节外行情当中收敛三角形上边线挪过来之后移过来之后，通过焦点形成的一个压力位，这个位置是非常容易到达的。所以呢，虽然目前有一定幅度的下跌，但是反弹行情正在继续，上方有一个42000美金附近的一个压力位，这也是我们多头在小线级别的一个目标位。同时呢，我们还有机会做一个日线级别的调整，日线级别上有悟空阴线和八节阴线这2个标志性的阴线已经走了出来。那么下方如果一旦调整到38000美金附近，是一个非常好的可以补仓可以进场多头建立多头头寸的一个机会所以呢虽然当前走势比较弱，但是多头行情大趋势上的多头行情依旧存在，下跌过程只是给我们多头一个机会，给我们现货补仓的一个机会。因此呢，在当前的行情当中，虽然很多人担心比如说这个 ETF 出现之后，这个他可能会在基金上去卖之前买的这个比特币这个担心是多余的，因为比特币的趋势包括很多因素包括了比特币的减产外围市场美股的影响因素，包括了当前巴以冲突、俄乌冲突的战争因素，所以呢，空头方向在下跌过程当中，很多人去分析这个是有一部分他所说的这个因素，但更多的因素它是更多的驱动比特币上涨的是一个多种原因综合在一起的。所以呢，当前行情在 K 线的这个角度上来看，在周线的这个角度上来看，是一个多头趋势，只是短时间内我们遭遇了空头的打击。这个空头的打击不用过度担心，行情即使跌破当前的一个箱体下边线也有机会重新反弹上来。包括现在市场当中很多山寨币纷纷跟随比特币、跟随以太坊出现急速下跌，但这些下跌都会在未来被因为比特币的牛市而重新修复它的上涨趋势。那么市场当中还有一些币种比较坚挺我们看到 BNB 就非常坚挺，原因是 BNB 在最近一些交易日内总是在做 IEO， 这为币安平台带来了大量的新鲜资金，这些资金在交易完次新币种、新币种之后比如说这个 MANTA 这个次新币种在出现回落的时候 ，BNB 就容易出现资金的跷跷板效应，从而重启它的行情。我们看到这轮行情 BNB 跌幅非常小。在4小时级别上仍然处在144日均线支撑附近，并且呢，我们看到一个下跌的收敛三角形，目前处在一个突破的趋势当中BNB 走势非常稳定。这样的话，我们可以看 BNB 对标比特币的这个交易对它是一个正向上涨的一个趋势。但这里面我们注意一点是目前 BNB 相对于比特币的这个交易对处在了一个多头的趋势当中，目前它已经成功站上了 BNB 相对于比特币在日线级别的红色线200日均线这个位置红色线的200日均线，这个位置站上之后，之前我们就说了BNB 和比特币的交易对如果能够成功站上200日均线，它的上行空间将会被打开。这也是为什么在今天比特币下跌的过程当中，BNB 的价格如此坚挺的原因之一。包括了刚才我们提到的 BNB 做的 IEO， 为币安平台带来了大量资金，包括了 BNB 相对于比特币的价格做出了一定的突破，造成了 BNB 的一个坚挺。同时呢，我们看回到 BNB 对 USDT 的价格上来，在这个交易对上，我们看到周线级别就可以非常清楚的看到这个结构，这个结构是落后于以太坊的，上方335美金才是以太坊目前的一个价格位置。那么落后就可能存在补涨趋势。同时呢，目前我们看到 BNB 在周线级别走出悟空阳线和八节阳线之后，上方是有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多头的一个预期的。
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感谢大家，再见。